人在断气之后，已送入殡仪馆，冰冻时，而后经念佛团助念一日之后，火化有60多颗舍利子，为什么往生人从来未接触佛法，也有这么殊胜？青老法师开始。这个有两种情形，一种是真的，那就是虽然他这一生没有接触过佛法，过去生中啊，在净土修行呢底子很厚。你像我们前面讲这个那个韩国这个人，金善日，那是过去生中修的基础很深厚。所以他这一生当中，他能够得力，往昔的因身遇到这个缘这个可以的。一生没有遇到佛法，不知道念佛，临终时家亲请这一些念佛人来帮他助念，这个缘成熟，这是有可能另外一种呢，那是假的，那个舍利不是真的，是假的。那个假的时候呢，可以试验。你把它舍利拿来看看，如果按在手上一捏就碎了，假的，不是真的。如果是真的，铁锤都敲不烂的。你看这个，我们谭旭法师在香港往生的，那个时候外国人呢，看到很稀奇啊，拿他的舍利来做实验呢，拿铁锤敲，果然敲不烂。敲的时候，铁锤里面挖进去了。舍利子坚固，这个外国人相信了，佩服。所以这个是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？不要用铁锤的，用力按一下，它就碎了。这个我们都见过的，所以那就不是真的。